哇，放假真好，太喜欢露营了。篝火变弱了，小黄，麻烦你拿点柴火好吗？然后就是讲故事时间，故事书应该在露营拖车里。小绿，谢谢你，小黄。等一会儿，那是挡车块。那么现在，快拦住那辆拖车！哇哦！我必须让它停下来！谢谢小绿！我的天哪！万岁！做得好，体力。大家干得不错，警报解除。对，小绿，现在该讲故事了。下次见，拜。菲奥娜消防车，怎么了？你的软管出故障了，我们瞧一瞧。别担心，菲奥娜，我们很快就能修好。我去拿最好用的扳手。哇哦！来吧，修理工，请帮帮我。你还好吗，小黄？好了，问题解决了。感谢光临盖克修车厂，菲奥娜，拜。我们这就回到修理厂，修理工。哇哦！有人在路上扔垃圾，好多垃圾。妈妈回收车看上去不开心哦。来吧，沿着痕迹走，就可以找到谁扔的垃圾。往左边去了。是迪伦垃圾车，它后挡板坏了，漏掉了垃圾。
但是它的音乐声太大，自己都注意不到。修理工，我们得把迪伦的音量调低。我们来回收垃圾，解决这个问题吧。这是我们扔掉的垃圾。迪伦，你的后挡板坏了，别担心，我会修好它。然后妈妈回收车和修理工会把垃圾分类。哦，完成了，回收工作怎样啦？回头见喽！盖克修车厂还有很多冒险等你来探索。嘿嘿嘿，迪伦，调低音量。好样的，修理工！让我们把车库打扫得干净又漂亮。哇哦，好像是有顾客来了。是卡车一家，妈妈卡车、妈妈回收车和宝宝卡车。怎么看上去不开心啊？牙齿松了。用不着担心，宝宝卡车。牙齿掉了之后，你可以把它放在枕头下面，然后就会得到一个金硬币。哦不，宝宝卡车打喷嚏，把牙齿喷走了。哦，别担心，我们会找到它的。开始吧，修理工。好恶心！抱歉，小绿，那可不是牙。慢着点，小黄。我们找遍整个修车厂，无论什么地方都没有看到宝宝卡车的牙。等一下，还有个地方漏掉了，小蓝的羽毛掸子。哈哈，给你，宝宝卡车。现在回家，把它放在你的枕头底下。回头见喽！盖克修车厂还有很多乐趣和冒险等你来探索。拜。哦，大家好啊！我们现在正在维修雪糕车围棋，我们现在就快完成了。谢谢小黄，麻烦给我一个螺丝刀。小心，修理工，管子里面全是冰冷的冷气，围棋雪糕车就靠它冷藏雪糕。小黄，不要碰那个按钮！
修理工，你们救了我。现在完成修理工作吧。谢谢维奇，拜各位。是的，小绿，发生火灾了，菲奥娜消防车正在赶过来。哦不，妈妈和宝宝卡车玩耍比赛，他们太吵了，听不到菲奥娜的警笛。菲奥娜，我们得让你的警笛更响亮。来吧，修理工，我们来调整菲奥娜的警笛声。对了，要那种很响亮的呜哇声。搞定！试一试，菲奥娜。不对啊。听上去像门铃，再试试。听上去像恐龙叫，我们需要呜哇声。这是呜哇了，但要更大声。交通锥让你声音变大了，小黄。也许可以在警笛上用这种东西。现在这声音就对了。拜，菲奥娜，谢谢光临盖克修车厂。大家好啊，我是盖克。又是一个大晴天，所以我很想欣赏一下小鸟。哦，看，是双胞胎，巴里和卡利。哦，不好，巴里翻车了！快，修理工，我们得帮帮他！快，拖车提力！别担心，巴里，我们很快就能把你拉上来。小兰，来给你做个全面检查。奇怪，你的引擎失灵了。卡利来给巴里打气了，真好。我就知道有点不对劲，这条鱼肯定卡在巴里的排气管了，所以它的引擎发动不了。朋友能来探望真是太好了，这有助于你更快恢复。小鱼已经安全到家了，他的朋友们肯定也很担心他。一切都很顺利，我们回头见喽，拜！来吧，修理工，今天菲奥娜消防车要来。哇哦！我是韦索尔，韦索尔轮胎厂的老板，全自动快速修理部件。你好，韦索尔先生，我是盖克。
我的第一位顾客来了！快速完成每项工作，韦索尔轮胎厂是第一。回见了，青蛙。我叫盖克。好了，菲奥娜，很快就好。我不确定按哪个按钮开始维修。那就全按一遍就好了。再跑一遍，看修好了没？神速啊！哦天啊，它看上去不妙。来吧，菲欧娜，我们去看看。这就是问题。韦索尔太急于求成，他在你油箱里倒的不是汽油，是肥皂水。这个问题解决了，现在菲奥娜跑起来没泡泡了。哼，我确定按了正确的按钮。好恶心！回头在盖克修理厂见喽，拜！来吧，小绿，我们把这些垃圾都装进土地里面。抱歉，小黄，这旧沙发得扔去垃圾堆了，不能留着它。是卡车他们一家，妈妈卡车、妈妈回收车和宝宝卡车。可怜的宝宝卡车，摔得很疼吧？我要怎么做才能让他感觉好点呢？怎么了，妈妈？你也这么想的吗？好了，宝宝卡车，现在你就不会再摔跤了。不用谢，宝宝卡车。谢谢妈妈回收车。我们随时都应该努力把废物变成宝贝哦。你们好啊，今天真忙。宝宝卡车和怪物卡车马克思需要换轮胎，那马克思在哪儿呢？嗨，你好，马克思，开始吧，修理工。小黄！哎呀，小黄撞到头了啦！现在就靠你们了，小蓝、小红。嘿嘿。我的天哪！
看来他们的轮胎弄混了。没关系，我们都会犯错，只要把轮胎正确安回去就好了。别担心，马克思，很快就能解决。宝宝卡车，我们知道你玩得很开心，但那是马克思的轮胎，我们是不是应该把轮胎还给他？做得好，宝宝卡车。借了别人的东西一定要还，这才是好样的。回头见哦，拜。可以拿个扳手给我吗，小兰？这不是扳手，小兰，这是个木勺。好像是宝宝卡车，怎么这么热闹？哈，请看魏索尔的心电磁铁。我要怎么把它关掉？韦索尔先生，磁铁出问题了，一切正常，盖克。但能不能旋转那个螺栓，把电源关掉？小兰，停下！磁铁会吸住所有金属物体。不，修理工！我知道，妈妈回收车，我得把电源切掉，但工具却是金属的。对了，木勺。没事的，朋友们，我来救你们。用一个木勺做工具。这是没有用的。大家都还好吗？太好了！回头见喽，盖克修车厂还有很多冒险等你来探索。拜。大家好，欢迎回到盖克修车厂。我们刚装好紧急报警系统。有人遇到麻烦了。我们出发吧，拖车提力。是挖掘机埃里克，我想他是撞上石头了。看，他的履带坏掉了。小兰，我知道暴风雨很吓人，但是我们需要你的帮助，能不能为我们勇敢起来？我够不到，我个头太大，没办法钻进那个缺口。天哪，我们得加快了，大坝快要决堤了。小兰身材小，可以钻到下面，做得好，小兰，你表现非常勇敢。不！大坝马上就要塌了，快点，小兰！做得好，小兰，你们战胜了心里的恐惧。哇，看呐，一道彩虹。
盖克和大家说再见喽，拜！欢迎回到盖克修车厂，又是晴朗的一天。小红要到房顶上去，他要安装新太阳能电池板。太阳板会吸收太阳能，然后用于整个修车厂的清洁能源。你好，鲍比。哇哦，看看你，你怎么又变脏了？昨天才把你洗干净的。嘿嘿，不要紧，水花四溅，啪嗒啪嗒，盖克洗车间启动。全干净了，可以上路了，鲍比。哦，你又脏了，怎么搞的？我们需要用手把你洗干净。真干净！你可以继续工作了，鲍比。这就是让你变脏的东西，这废旧的柴油发动机。鲍比，给你换个干净的电动马达如何？太阳板准备好了吗？那些板能够去吸收太阳的能量，为鲍比提供奔跑的清洁能源。万岁！回头见喽！盖克修车厂还有很多乐趣等你来探索。